舰队在今年休赛期完成了接连的补强，球队在损失了锋线球员阿米扎以及巴莫特之后，迅速得到了补强，得到了安东尼以及恩尼斯，同时在休赛期签约了多名锋线球员，目的就是为了在下赛季去继续争夺冠军。另外值得注意的是，火箭在今年休赛期的续约工作，火箭利用4年 1.6 亿续约保罗，同时9000万美金续约小佩拉。在整下赛季，火箭队的整体薪资以及奢侈税将会达到了 1.65 亿美金左右，这创造了火箭的历史。火箭接下来或许还会续约戈登，同时火箭依旧尝试在下赛季去追逐大牌球员，组建三巨头，届时火箭的薪资以及奢侈税将进一步扩大。但是火箭依会进行这样的操作，这放在之前是难以想象的。最为核心的因素就是火箭换了老板，火箭对现任老板费尔蒂塔对于球队的希望是去争夺冠军，同时球队愿意为此付出奢侈税，这也是火箭莫雷敢于进行这些操作的因素之一。有了老板的许诺，火箭队在实力补强方面越发容易，而随着火箭的战绩越来越好，贝尔蒂塔的身价也逐渐倍增。在买下火箭队时，贝尔蒂塔的身价仅仅31亿美金，而如今已经达到44亿美金。在短短的10个月时间里，贝尔蒂塔的身价暴涨13亿美金，这无疑对于他而言是巨大的收获。火箭在本赛季休赛期进行了升级，得到了安东尼，这是火箭的引援补强最佳，火箭也因此拥有了三巨头阵容。若是在下赛季火箭能够去捍卫自己的战绩，同时能够打出不错化学反应，那么安东尼在明年休赛期之后依旧有可能留在火箭。而火箭在今年休赛期的升级，对于明年休赛期是一个不错的好处。明年休赛期勇士队能否留住五巨头阵容，一旦勇士五巨头解体，那么属于火箭真正的夺冠时机将会到来。